陈文静，你让你妈妈好好看一下，她头上的头发是假发，你知道吗？你有多久没见她了？我身体不好，我是有心脏病，心脏病，也比较严重，就你看我现在站在台上像个人似的。 就是回去不准了，马上半夜就送到医院。送去一抢救，在医院就要待了一个月至20天。你知道他患病吗？他一开始生病的时候我在家，然后你知道他有这么严重吗？不知道，因为他一直跟我就是报喜不报忧，有时候他要是打个电话，他就是说他一切都好，那你不让我知道，有多久没有跟他有联系了？ 也有2年多了吧。你会不会觉得得一个慢性白细胞、慢性白血病的一个女生，能够扛11年也算是个奇迹。我女儿比较坚强，她勇气比一般人都要大一点，我知道的。那时候她开始生病的时候，我整天就扒在床边，我在哭。她就说：“妈妈，你不要哭，我不会死的，你放心。”她每次，她就是这样。 在鼓励我。其实我觉得，在今天见完面之后，你应该或多或少的腾出更多的时间来陪他。你把刚才的心愿再对着妈妈再说一遍。妈妈，我想跟你抱一平安。我知道妈妈知道，妈妈现在看到我。你好好的抱抱。不能让我抱得太久了。15岁的人了，抱起来跟抱小孩一样，才50来斤嘛。 唱歌呢，就是因为我在生病的时候，小时候他我在睡觉，我就得想听妈妈的唱的摇篮曲，不然我不睡觉，我会大闹大哭。之后我发誓，我一定要那回报妈妈，要把妈妈的心脏病治好。谢谢我的宝贝女儿，小姑娘，你这么坚强、乐观，我跟你说个故事。我30年前当时的协和医院。 中日友好医院诊断我2个绝症，一个是肝脏综合症，一个是系统性冠状脓疮，给我就是2年的时间活着。但是我现在不是很好吗？所以说你现在这种乐观的这个精神能治疗你的疾病，我只代表我沈阳胶东海减肥医院资助你3000元，让你这个。 今后治病的当中多少补助你一些，以后有什么困难呢，你可以随时找我，我会帮助你的。谢谢，谢谢老师。通过你唱的这首歌啊，我感觉你内心里头也压了好多的苦，可能说有内心压了好多想对母亲说的话。其实白血病不是看不了的，你把你那种一直现在的这种开心快乐，他就一直。 走下去，你的病情会好。中日环硕呀，助力你3000万元去帮助你。再一个，我们中国社会艺术协会呀，旗下有个少儿基金会，它是针对所有白血病的大疾病的啊。我回去帮你申请，由我们少儿基金会去帮助你，助力你。谢谢老师。